一首好的诗歌，宛如一篇好的信息，能与灵魂对话，感动激励人心。齐来颂扬芳华的口袋诗歌。和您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，在澳洲墨尔本的街头，有这样的一个人，他的身材魁梧，全身布满了纹身，可是呢，他却常年默默地为街上的流浪汉剪头发。这个常年在墨尔本街头给流浪汉剪头发的男人叫做 Noser， 他在日本长大，在加拿大生活过，后来就去了澳洲。年轻的时候曾经吸过毒，到今天他还忘不了自己当年厌恶自己的模样。当时他看着镜中的自己很想哭，可是他现在已经从毒瘾中走出来。他对自己的描述是，虽然我的块头很大，还有纹身，可是我的心很温暖，除了对人有爱之外，其他没有别的了。现在他在一家剃头店工作，休息的时候就会到街头上给流浪汉免费的剪头发，和他们聊天。Noser 呢，自己也弄了一个网站，来叙述帮助流浪汉剪头发，并且分享他们的故事。Noser 他就说，我也曾经有不光彩的过去，流浪汉们有很多自己不为人知的故事，他们很多人都是因为自己现在的状态而自卑。我们平时剪了好看的头发都会神采飞扬，何况是这些流浪汉。我希望能够给他们带来自信和新的开始，把温暖送给人，自己也得到温暖，把爱给人，自己也得到爱。谢谢你的爱，每个温暖微笑，谢谢你的爱，每个紧紧拥抱，坚定的鼓励是我向前的勇气，一起追逐梦想不放弃，让爱飞上这里就有希望，让爱飞上这里就有力量。